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坤。今天呢，我们来拯救一下欧布奥特曼吧。我去，今天欧布奥特曼来到密室的时候啊，竟然遇到了一群坏人啊！这群坏人呢，我们也是非常熟悉了啊。他们曾经呢也是对付过我们，对吧？不过这就奇怪了哈，你说这一群坏人把欧布奥特曼放在这个冰箱里面是要干嘛呢？我去，难道是要把他给冻死吗？啊，因为现在这个欧布奥特曼他也是动不了了啊。来，我们现在过去把这个欧布啊给救出来，好不好？我们带上这个狙击枪过来看一下啊，让他们把欧布给放了。哎，你们赶紧把这个欧布给放了啊！我去，不是吧？这群人是真厉害啊！啊，因为我一过去呢，他们就喷毒把我给毒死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样子我就不客气了啊，没有关系，我们现在继续过去。啊，这一次去呢，我要带上这个武器，因为这群人喷的毒啊，真的是相当的厉害啊！来，把门给拆掉。来，我们现在继续出来啊！你看，这一群坏人呢，现在是还在密室里面，对吧？嘿，你还敢跑进来？你看。我用这个狙击枪对付他们呢，还是挺快的。只要是他们敢进来，我就会把他们给消灭掉啊！走，你看这一群坏人呢，也是被我给消灭掉了。来，我们把欧布奥特曼从冰箱里面拿出来吧。你看这个身体呢，都被冻得硬邦邦的啊，冻得僵硬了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呢，再把它给变回来吧。那么今天就玩到这里，我是小坤，拜拜。